我看这大哥就是故意的，每半个小时哭一次。他肯定是来治我的。你能不能别叨叨了？赶紧过来哄他呀！我妈和他奶奶怎么还不回来？宝宝乖，瑞瑞乖，瑞瑞瑞瑞，喝水，喝一口嘛。 怎么办嘛？他不喝水，快帮我哄哄他。你对他那么好，对我却那么凶，真的厚此薄彼。还播吗？还行吧。还行，赶紧给我哄他。等会儿，一下太少了。求人办事，至少应该。陆星言，你这可是假公济私啊！没办法，谁让你有求于我呢？ 可以，欣姐，你俩太有 CP 感了，特别出片。看看，这组照片不错，记得后期把色调调暖一点，毕竟这是第一波宣传，我还是希望可以紧扣青春的主题。嗯，明白，没问题。这一组还不错，但是我觉得照片中我们显得还是不够亲密，如果动作再放开一点，可能宣传效果会更好。 不够亲密，具体指的是这样。怎么了，沈这边？这种大尺度的动作放在现在不合适，我们穿的是校服，这么拍有点危险。 你要是想拍那种等下次穿职业装的时候再拍，有道理。何明，欣姐，这个问题你完全不用担心的呀，你的顾虑陆总早就想到了，特意吩咐我准备了职业装。你想的还挺周全的。替节目着想，为达到最好的宣传效果。 这都是我应该做的。你这是假公济私。我是节目的投资人，我需要你配合我的工作。这一张，感觉两个人都不是很熟啊。这一张更可怕。 我感觉何思玉好像要暗杀时期，是不是效果不好啊？没有没有，特别好，非常能体现你们两个的性格，就是刚才光有点问题，要不休息一会儿我们再来？好，好，嗯，谢谢。 你刚才为什么不直说啊？这两个人吧，性格都太害羞了，我们不能硬来。等会儿他们休息的时候，多抓拍两张，效果应该能好一点。我们坐。时间过得真快。 感觉我们上高中就是不久之前的事儿。是啊，我记得那年运动会，你就在这个主席台上读广播稿。是的，我记得当时老师说要你和我一起播报，但你没答应。
因为我不太喜欢在很多人面前说话，那会让我很尴尬。其实我也是。我小时候最害怕的一件事儿就是和我妈一起出门。为什么？因为我妈是那种邻里之间特别活络的人，每一次她带我出去就会碰到很多很多熟人，然后她就会逼迫我跟这种各种各样的熟人打招呼，哎，就很尴尬。而且对于那个时候的我来说，大家都差不多，我就会经常分不清楚，一旦叫错，我妈对我就是训斥，恶性循环，我就变得越来越紧张，越来越害怕。那你后来怎么办了？后来我学聪明了，女的统称就叫阿姨，男的呢统称就叫叔叔。可以。这招帮我应付了他们很久很久，直到后来我遇到了我的环境。啊，什么意思啊？那个时候有一个经常来我家的，我总是管她叫阿姨。他感觉并不是特别喜欢我，总是偷偷冲我翻白眼。后来我才知道，人家那个时候才上高中。上高中？对，上高中我叫人家阿姨。你看，像在工作的场合，你其实就可以用对方的姓氏加上他的职位，就可以变成对他的称呼。就比如沈制片陆总，是的，是的，我之前经常会叫一个人名字的后两个字，比如说星岩、程舟。这种我就不行了，我觉得这种我不太好拿捏那个尺度。你想想，如果一个年纪比你大的人，你这么叫人家，是不是不太尊敬？啊，对。那如果是一个职位比你高的人，你就很害怕让人家觉得你在跟他套近乎，反正我不行。不过还好，我们两个有同样的烦恼。以前这样的事情，我一直不知道该跟谁开口去说。陆星延和许正洲他们压根儿就不知道我的这些苦，他们也不会理解。其实，如果你以后还有这种烦恼，你还可以来找我说，我们我们可以一起去吐槽这个世界上令人尴尬的规则。对，我就是这个意思。那说好了，打狗，打狗上吊100年不许变。效果真的特别的好，真挺好的。哎，看这里，来笑一笑。哎，漂亮，状态非常不错啊。来，再来一张。哎，笑一下，很好。可以，这边拍的差不多了，都挺好的。咱们一会儿换到外景再拍几张。好，这整理了吧？都整理好了。小绿，我给你放这儿。哎，谢谢黄明老师，辛苦了。不辛苦，不辛苦。呀，这是怎么了？脸色不太好，没休息好吗？我没有，没有，我就可能是那个，有点累着了。来给。我就不用了，我就不用了。您别跟我客气了，本来就人人都有份儿的。这样，您拿着筷去找个地儿休息一下，身体要紧哈。行行行，行，那剩下的我给大家分一下。好嘞，好嘞，翟律，哎，谢谢，这些都是你买的？是啊，大家陪我辛苦半天了，这不是我应该的吗？翟律，您太客气了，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我得好好讨好您，等会儿您给我拍哪点啊？一定。哎，那个佳明老师、张涛老师，你们自己拿哈。小绿，你也太贴心了吧！我们工作人员的名字你也都记得，知
这不是起码的尊重吗？不过也是因为跟大家一起工作特别开心，我真的特别喜欢大家，尤其是你。我？嗯，我觉得你对待工作特别的认真负责。我记得上次我们三个约会的时候，那个提示是你写的吧？写的特别好啊。如果我是观众的话，肯定想知道这些问题的答案，是吧？我也觉得我写的特别好。哎，不过我有点好奇你们这个节目的机制哈、啊，就是嘉宾必须要按照你们的提示来回答问题吗？大部分的情况呢，嘉宾为了节目效果嘛，都会积极配合的。但是也有特别难控制的，沈志平，他自己的想法就特别多。我们每次录他的时候都可费劲了。我觉得星若做了这么多节目，肯定是有一套自己的原则。什么原则呀？那不就是又想要挣钱，然后又不想自己被深扒吗？那好事都占着，坏事却都躲着，哪有这么好的事儿？也是。要不怎么说你们幕后工作人员是最辛苦的呢？不过你好好加油啊，我特别看好你，我觉得你肯定可以成为特别厉害的编导的。你这样，回头找个机会我请你吃顿饭，就当给你加油打气了。那咱们到时候再约。没问题。那我先去准备外景了，你要准备好了就直接过来啊。我很快。你怎么不去拿饮料啊？我看你们聊得挺开心的啊，聊什么了？女孩八卦。无糖。哦。其实我特别好奇啊，翟磊参加这个节目真正的目的是什么呢？我之前不是说过了吗？嘉宾当中有一个我一直喜欢的人。我不信。为什么？翟磊各方面都这么出众，对其他三位男嘉宾呢也是早就认识了，你要真喜欢其中一个还非得等到现在哦，借着节目来接近他们，怎么可能？那你觉得我不喜欢他们三个，喜欢你？你要是喜欢我的话，哎，更不必如此大费周章了，是吧？咱们私下联系，进展比现在快多了。我可以把这个理解为对我的表白吗？看来翟律真是对我还是有所期待的哦。不跟你说了，我先出去了，期待咱们的约会。不着急，时间还长，等我。走了。收工到现在还笑这么开心，怎么今天拍满意了？当然开心啊，作为节目投资人，看到沈总为了节目宣传如此用心，我感到非常欣慰。谢谢陆总的肯定，之后我会继续加油的。继续保持，再接再厉，以后一定要更甜才可以哦。好。哎，欣姐，出事了，我没收工时候晕倒了。王斌。哎，星若，何明呢？我让他先回组里了。啊，哎，黄明怎么样了？医生说情况已经稳定下来了。那就好。哎，你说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呢？我看你也挺累的，回去休息一下，我找他聊一下。不用，我跟他们已经聊过了，就按合同规定内赔偿就行了。王斌跟他的妻子都已经同意了。行吧，我明白了。不过医生说黄斌是因为过度劳累才诱发的心肌炎，怎么会这样啊？我们剧组有超时过吗？不可能啊，
我们剧组的拍摄压力不是很大，不会发生这种事情啊。那这样，我回去找一下生活制片，今天大家就好好休息，还是身体比较重要。嗯。其实我也让何明去了解了一下黄斌他们家的情况，他们家经济状况其实不是很好，所以在合同规定内的赔偿之外，我还想单独代表节目组给他一份补偿金。补偿金的事情就由节目组来说，我们的经费不是有那个不可预见费那一部分吗？对吧？行，我来安排一下，走吧，走。行。黄斌那边到底出了什么事儿啊？为什么突然要告我们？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本来已经聊好了，今天早上又闹这么一出。那要不我再去找他们聊聊？哎呀，聊什么聊，没用。打电话打电话不接，到医院不开门，说要静养，根本就不想见我们。那他现在诉求是什么？诉求就是至少静养一年，啊，要求我们赔偿12个月的工资，一共12万。这根本就不是钱的问题，一旦打起了官司，无论是输还是赢，我们都已经输了。只要打了官司，别说上线之后的口碑了，到底能不能上线都会变成未知数。现在更重要的是什么啊？我们的节目马上就要停拍了。为什么呀？今天早上和黄明好的那几个工人啊都请假不想出工，说我们压榨黄明，不想赔付，非让我们给一个结果，怎么办？看来有人想把事情闹大呀。肯定是黄明和他老婆用这种方式来压榨我们。我以前怎么没发现黄明是这种人啊？你先别着急，一切按照程序走，只要合理合法，我们身正不怕影子歪，都是可以解决的。我先让何明去联系对方的代理律师协商一下，看看能不能私下解决。我也给咱们找个律师吧。行，律师的话我可以帮忙找一下翟律。这样好吗？这毕竟不是你们度假村的事儿。节目的上线与否与我们投资也直接相关，这就是我们度假村的事情。但是又让他当嘉宾，又让他当律师，我心里有点过意不去。没问题的，翟律跟了我们这么久，节目的情况他也了解，短时间内我们应该找不到比他更合适的人选了。那这样吧，他的费用我们节目组出，也算是公事公办了，也不能老用人情麻烦人家。嗯，好，那我去和他打个招呼，然后我去联系一下度假村的工作人员，去接触一下黄斌身边的人，安抚一下大家情绪。辛苦你了，这原本不是你该负责的事儿。你就别跟我客气了，节目的效果有关度假村的宣传，度假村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哎，你好，请问黄斌先生今天不来吗？我的当事人因为身体原因还在休息中，所以今天由他的妻子来参与我们的协商。庆庆，我是黄斌的代理律师。没想到你会出现在这儿。既然人都到齐了，那我们开始。可以的。好，我们今天坐在这儿呢，主要是协商黄斌先生的赔偿问题。我方认为黄斌先生的心肌炎与工作存在某些关联，但并非绝对因果关系，并且黄斌先生的情况并不属于工伤保险条例当中规定的工伤鉴定标准，这点你应该是清楚的吧？我知道。那既然如此，我们就无法答应您方提出的12万元的赔偿金额。不过鉴于黄斌先生的经济状况，节目组愿意尽快的给予赔偿。在我看来，对双方最好的方案就是我们在合同约定的赔偿金额外再额外支付2万元的休养费。因为黄斌先生的情况不符合工伤保险条例的鉴定标准，所以我方不准备向节目组索要工伤赔偿。我们提出的12万元赔偿款是当事人向节目组索取的人道主义关怀赔偿。所谓人道主义关怀赔偿，是指在法律上没有赔偿的责任和义务，出于关心和同情所给予的一定经济补偿。
一般来说呢，这个人道主义赔偿是没有固定的数额的，需要根据情况是否严重来确定赔偿的金额。基于黄明先生的经济情况，考虑到他未来收入所受到的影响，以及黄明先生在住院期间需要付出的费用，我方一共要求120,000元的补偿款。人道主义关怀赔偿并不具有法律效力，我方可以直接拒绝。但节目组最终是要面向大众的，基于这个特殊的性质，我方还是希望你方可以认真考虑一下我方的提议。你干嘛跟他们说的这么文绉绉的呀？反正光脚的不怕穿鞋的。您先冷静一下，我们还是合理的提出我们的诉求比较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协商一下赔偿的细则了。今天真是太感谢你了，石律师，你可真厉害！你看白他们吓的，一句话都说不出来。您先冷静一点，听我说啊。就这种事情呢，他不是谁的气势好，他就一定能赢的。我今天已经跟他们提出了人道主义关怀赔偿，但我想他们很快也会有相应的对策。我作为您的律师，你有这样的诉求，我肯定会明确的跟他们提出来。但我还是想提醒您一句。120,000元的赔偿款已经达到了人道主义赔偿的上限，实在是有点多了。这点价格还算高，他们这一个综艺得投入多少钱啊？整个剧组这么多人，一天消费这么多钱，这要是误工的话，我等得起，他们等得起吗？没想到你对节目组这么了解。这有什么的呀，我老公毕竟跟了这么多项目，我多多少少还是知道一些的吧。别转悠了，我都眼晕了。你说这事儿怎么办啊？非要告节目组，然后律师庆庆，这不自己打自己吗？要我说，沈星若也真是的，他也不差那点钱，给了不就得了吗？舆论你能懂吗？要是真被他们给拿住了，他们要120,000你也给？说的也是啊。要我说，石庆也真是的，打官司也不看被告，打到自己家人头上来了，这就不道义，你知道吗？你凭什么这么说庆庆啊？他才刚刚转正，好不容易接到一个案子，能说不去就不去了？那万一领导给他穿小鞋怎么办？说的也有点道理，这分析来分析去的，这就是死局啊。你说他俩不会因为这件事闹矛盾吧？没事儿，这不还有我陪着你呢吗？你就别给我添乱了，能有他们俩重要吗？你看你又发脾气，你想让我怎么哄你才满意啊？哎呀，对不起对不起，我错了，我不是故意要发脾气的，我就是刚刚在气头上，我错了，以后再也不这样了。哎呀，我错了，不生气好不好？不生气，给你亲一口好吗？好吗？虽然我喜欢你。哎，心若回来了，你先回去，我叫他俩过来好好聊一下。扫兴。回来了，累不累？还行。你有事儿啊？我当然有事儿了，我想拉你们两个一起聊聊天。我们俩啊，是不是庆庆回来了？庆庆，哎，正好庆庆回来了，今天晚上咱们三个就好好的夜聊一下。嗯，不是昨天才聊过吗？啊，对，但是都过去24个小时了，我很想你们，所以我们就是聊一下。我还带了一瓶好酒，看，咱们边喝边聊。走，走。我先说啊，
咱们三个姐妹一场，你们俩都是我最重要的人，所以我不希望你们俩因为任何的事情闹矛盾。今天把你们俩叫过来，我就是想咱们三个坐在一起，能够把所有内心的想法都开诚布公地讲出来，然后再握手言和。我已经干了，你们没有反悔的余地了。来，谁先说？不是，你俩别这样啊！如果要是还生气的话，我现在立马把许承洲薅出来，你俩对着他胖揍一顿解解气，行吗？你是不是误会了？我跟庆庆啥事儿都没有啊。真的，你也把我吓死了，我还以为出什么事儿了呢。那为什么刚刚回来的时候脸色这么不好？我就是回来路上一直在想这些事儿，总觉得奇怪。奇怪？哪里奇怪？林姐，这个被告公司的法人就是我和您提过的那个节目负责人、制片人。他是我最好的朋友，我知道，但是委托人指明要让你来负责这个案件。他没有说明原因吗？没有。石青，你才刚刚转正，你不能一直给别人打杂，你必须要出去亲自面对客户，去谈判，甚至上庭。你现在需要的是积累更多的经验，而不是轻易放弃眼前的机会。知道，不过我觉得这个案子我不是更加应该避嫌吗？客户都不介意，你有什么好心虚的呢？干我们这一行，以后还会遇到更多涉及亲情、友情与法理相悖的时刻，你迟早都要学会面对的。而且这次你身处其中，对他们双方都比较了解，也是一次很好的历练。我知道了。林姐说的的确没错，可我一没经验，二没名气，对方为什么会直接指定我参与到这个案件中？所以我觉得唯一有可能的原因，就是对方希望通过这个案件，让我和星若之间产生矛盾。有道理，他为什么不找一个经验丰富的律师呢？但我不是说你不好的意思啊，静静。我知道。还有一件事我也觉得特别奇怪，王斌今天说要告我们，我们还没有回应，组里就传开了，说我们欺压王斌，实在是没办法，我们才停工的。会不会是他自己把这个消息散布出去的？我觉得不应该啊，我见过他们两次，王斌跟他妻子都挺朴实的，就算是想要高额的赔偿，也想不出这么周全的计划。所以我觉得这件事儿应该不只是想要钱那么简单。那你的意思是他是冲着节目来的？我不知道，我就担心自己想太多了。但是我亲爱的竹啊，你放心，我不会因为这件事跟庆庆闹矛盾的。我呢会努力的找出真相，我跟庆庆不过是站在同一件事情的不同角度吧，我们就做好各自的本职工作就好啦。你俩能这么想我就放心了。你不知道刚刚我吓得都冒冷汗了。来，压压惊。压压惊。谁啊？是我，陆星延。我给你看个东西。其实这一次，我真的很感谢星若，他特别照顾我的情绪。
发生这么大的事儿，他一句责备的话也没有。我真的很感谢他，很感谢他能够这么支持我。身为朋友，我还是为他能接到自己的第一个案子而感到高兴。但是如果你说完全不介意，其实也不太可能。毕竟被告的人不是我，而是整个节目组。而且这件事情如果不处理妥当的话，所有人的心血都会付诸东流的。那你为什么不把自己的真实想法告诉石青？因为我不希望自己的个人情绪去影响青青的专业判断，我还是希望他可以公事公办。